好，那我开始说了哈。上课之前那个于军老师发的视频我看到了，非常好。其实就是大家发视频在群里的话，我就能看出大家的问题。你看，就比如说于军老师的弹跳呢，你看，因为平常我看你们的角度是这个角度，所以我看不见你们的大指，但是你那个视频我就看见了你的大指。你的大指是下去以后，哎，我绕个圈又回来了，哎，绕个圈又回来了，这样是不行的。你看哈，就我们弹跳的时候，它不是摩擦吗？我们是正面对正面，就是我们食指的这个指肚这个位置，对吧？对着我们大指的指肚的位置。然后就是，比如说你撑一个 OK 的手型，是不是 OK 的？虎口伸开的这个手型，对。然后我们面对面的摩擦，就一二一。二，它完全就是没有说啊，我绕一圈绕一圈，没有这个动作。就是比如说我这是弦哈，你等一下，我换个角度，这个角度不行。这个，比如说这是弦哈，我现在弹下去了，对吧？弹下去以后，我是不是这样，对吧？就是食指小关节动的同时，大指的小关节低头，它们是同时的。一个下去，一个是弹出去，一个是低下来，对吧？这是一个弹。好，那我们回来的时候呢，就是大指的小关节往回，然后食指呢，大指打平，食指往回，然后再下，再上，再下，再上，它整个就很完整，就没有一点就是多余的动作不会有。在弦上的时候，就是比如说我们下去了。这个下去你可以注意一下，就你平常弹琴的时候哈，你不是半正面就从这个视线往这儿看的吗？对吧？那你这个视线看的时候呢，你能看到的呢是你的这一个关节，就是食指的大关节，是你这样看的时候你能看到的。就比如说我现在我假如这个角度，现在就是你在看的时候，你看到的是食指的小关节，那我在食指的这个大关节啊，这是大关节，对吧？然后现在呢，我们要弹下去，动手腕的弹下去。先有一个准备动作，就是稍微往上弹一点，然后往下。这个时候呢，你能看到中指的大关节和食指的大关节，就是它的幅度就是，你们可以自己看一下哈，因为我这个角度不好调。就是我现在是这样的，对吧？我能看到的是食指的这个大关节。现在我。斜下方45度弹下去，我是不是有一个翻的过程？在翻的时候呢，我就能看到我中指的这个大关节，然后再回来再翻，就是一个很小的这个幅度啊。我从这个角度就是，对吧？就你不可以说往下弹，往下，这样不对的。我们是这样翻的，幅度呢，就是从能看到一个。关节到能看到两个关节，应该可以理解吧？然后还有一个地方要注意的哈，就是我们这个手腕，就是在弹琴的时候这样放的时候，大家可以看到我的这个手腕这个地方始终比这个地方低，就是它是这样来弹的，这样来弹的，始终是比它低的。就你不可以说，我这个勾起来了，我这样去弹，这样是不对的。对吧？我是斜着这样翻的，而不是这样翻的，这个应该能理解哈。好，还有什么？应该我觉得，那我再讲一下过弦吧。你看，我现在弹下去了，对吧？同时这个出这个进，对吧？这个升这个低头，这样弹下去了。然后回来的时候是什么样的呢？你看我，对吧？其实很简单，它就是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就是弹跳，它全部都是一、二、三、四，直来直去，用平面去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就不会有其他的动作。这个再注意一下，因为我看于娟老师那个弹跳哈，确实是他绕了一圈。对，回去以后再好好练一下。哎，林老师也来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5个人了。好，那这个弹跳的问题，大家就如果课下哈练了，
练了的话也可以，就是像于俊老师那样，就是。也可以发，就发到上面，而且你可以从这个角度去拍，这样的话我能看见你的这个大指，你要是从前拍的话，我只能看到前面，看不见你的上面，对吧？啊，就包括平时也是，我有的没指点到的，就是我真的看不见大家的角度，所以一定要注意一下这个问题。好，嗯，其他的问题，我们这节课争取，上节课学了茉莉花哈，然后这节课把这个茉莉花学完。二十四指序也是上节课学了一半，还没有学完哈。嗯，我们先来二十四指序吧，把那张纸拿出来。嗯，上节课是让大家就是两慢四快的练。好，弹跳我就讲这么多哈，大家练有不懂的可以问，就现在有不懂的也可以问。然后把试再调一下。好。那我们二十四指序了哈，我们先带大家一起弹一遍，两慢四快的，就是从哪开始来？一、二、三、四，预备，起。有点快了，大家能跟上吗？要不我来听一下吧，看大家上周练的效果怎么样。我们就先弹那个十指的几个，就是从第一小节的哆来咪发一直弹到第六小节的哆发咪来，这个是我们十指先开头的这几节，是吧？然后两慢四快，我们来一下，就弹到你合适的速度，你可以不跟我的速度走，就你平时怎么练的，就那个速度就可以了。来，我们来试一下，谁先来？于俊老师先来吧。好，我来说一下，还是很熟练的哈，比较熟练的。那我们弹的时候，你要注意一个什么问题呢？就以我们最后一小节为例，不是哆发咪来吗？对吧？你有点手腕哈，是不是有点上下的？一到发的时候，你手腕再下去，对吧？这样不可以的。你看我们，就是尽量的平稳。你这个手哈。发，我们最低音是到发，对吧？那你的手就在这里，比如说，你这个手可以不抬起来，就只要把指头抬起来就行。
就是呢，你的这个地方不抬起来，你就只抬你的手指就行了，这样会更快一点。啊，我来换一个角度，我换一个角度看，这个角度吧，这个角度看得明显一点。你看哈，比如说我哆发咪来哈，我手腕没有乱跑，对吧？就它不会这样乱跑，我可以甚至可以把这里搭在这儿，然后。你的手指是可以抬的，对吧？你不一定要用这个地方去抬，啊、嗯。哎，非常好，好很多，嗯，好很多，就是要注意保持平稳，就不要这个地方我老是这样瞎晃，你就搭在上面，然后我用手指。用手指去按，然后去抬，这样去抬，对对，这个慢慢练，就习惯一下就好了。好，其他的没有什么问题，都很好。嗯，好，那马瑞亚同学，你来吧。嗯，好的，没有开声音，好。可以了吗？嗯，可以，可以。好，到这就可以了。好，还是很好的。就是，你要注意什么？首先就是我们这个节奏，我之前就是说我们练的时候是2慢4快，对吧？因为你看一下这个谱子哈，这个是下面画到杠的，加起来是一拍，对吧？这是一拍，这是一拍，对吧？嗯，那我们哆来咪发，哆来咪发，哆来咪发，这个加起来是不是四拍？对吧？这是哆来是一拍，咪发是一拍，加起来两拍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我们重复一遍，就我说的2慢4快，是不是重复一遍？2个慢的加起来是不是就是四拍？对吧？然后现在呢，我们要四快。那四块呢？它下面其实是2道杠的，就是哆来咪发，下面2道杠，哆来咪发，就是你4个快的才等于2个慢的。所以呢，你要做到就是，其实，我没有写出来，不太直观。我意思就是，你2慢4快的时候，它的时长才是一样的，就2个慢的。等于4个快的，这个能理解吗？我觉得可能不太熟对，练，反正就是一个，不太熟练。对。反正就是你刚刚练的时候，你是，就是少了2遍快的，你把这2遍加上就行了。好，因为2慢4快的谱子我没有写，我就让大家这样了。好，其他的我感觉你手腕还是很稳定的。但是你小臂我不大能看得到，反正我就看这一块儿还是很稳定的，然后熟练度也还可以，挺好的，就是再多练练，因为这个其实还挺绕手的，多练练就好了。好，那麦克老师您来吧，我能听到你们所有的人讲话，但是那个不知道音乐听不见，但是我试试看我弹的是不是你们能听见啊？试试看啊。好好，又听不见了。
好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你看，麦克老师是所有的同学里面手腕最稳的。你看他在弹的时候，他手腕几乎没有动，非常好。而且呢，就是他刚刚其实弹的是一遍的，一遍的还非常熟，基本上没有错，非常好。我感觉麦克老师回去肯定练了很多。然后呢，你就回去练的时候哈，你还是尽量做到就是两慢四快。都不知道为啥听不到，你是不是那个声音是？就是它是两慢四快，就是你这样弹，哆来咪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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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这样去哦，练。嗯，好的，对，好的。我唱的你应该能听见，对，因为弹的我怕您听不见，就是两慢四快的去练，这样的话可以帮助大家把弹跳加快一点。嗯，其他的没有问题，就弹的特别好，手腕也很稳，嗯，没有问题。好，那林老师，您能弹一下吗？没有开声音，可以把声音打开。好，听不见，好，应该是不行，好，那没事儿，那我们接着往下讲哈，就先不让您弹了。嗯，那这个回去也还是，就是。继续往下多练吧，因为其实这个难不难，它难是不难的，主要就是熟练度的问题。那我们这节课就等于先让大家把食指开头的这几个小节弹了一下，那下节课的时候，就之后我们可能就是再继续检查从二指开头。我再带大家弹一遍吧，可以注意看一下我手腕，我用这个角度哈，看一下我这个手腕还有我手指怎么抬起来的。好，那我们从头开始，一直到那个的结束。来，我慢一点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预备，起。强调一下，就这个地方，大家可以看到我的手指哈，尤其是于俊老师，你看我是抬起来，然后往下的，对吧？就包括你看我这个地方也能看出来，就我是这个地方是抬起来往下。对，如果你不抬的话，你就会像这样就走，这样最好不要。就是用手指，尽量用手指去弹，这样可以锻炼一下。不是说一点都不能动，就是尽量的稳定，因为我们弹琴就是要在弦上，左手就是要保持稳定嘛，对吧？好，那我们来，接着往下了哈，就是 re 开头的这个，大家回去练，这次回去加上来。
就是我们 ra 开头的，这次回去就练这个。其他的，那我们这个就先过了吧，因为这个主要也是练的问题，它不是教的问题，就注意一下就好了。好，那我们把上节课的那个新学的那个茉莉花拿出来。上节课我是教到，应该是教了前4个小节，不知道大家弹的怎么样？要不我先来一遍，然后听大家弹一下哈。来，前4个小节。这个揉弦等大家按的熟练以后，我会教大家揉的，它不一样的。好，那我们开始吧。麦克老师先来吧。就前4个小节茉莉花的，我能听到您弹。好，非常好，非常好，已经全部弹完了。对，其中只有一个地方就是换把换错了，就是那个第二行的1、2、3、4第4小节那个不是。这个咪，你看我标的是不是2指按，然后是1把位的，对吧？你不要用2把位的去弹，就是它是嗦啦哆嗦咪，是滑上去了，就不要用2弦的这个咪。对，因为我们之后不是还有软咪、小软咪、哆来咪，对吧？然后我们换到上面一个咪以后，就直接可以接衰了，对吧？你看，比如说我来弄一遍，我边唱边弹哈，你可以听我唱，然后看我的手型。你看，嗦啦哆嗦咪来咪嗦，是不是正好接衰，对吧？如果我用下面的话，我就是嗦啦哆嗦咪。我还要上去，来咪发，它就断了，所以我们尽量的是用上面的这个咪。好，这是这个，其他都没有问题，弹得很好。老师，你再我来一觉得现遍，在我慢听点听是，看。再来一遍，嗦好，我咪再发这个，嗦咪来，就是第二行的第3个节，对吧？第四段，嗦拉哆嗦咪拉上去的。对。我来听上面弹，它是嗦啦哆嗦咪，这个咪要换到上面来，对吧？你看我这里标的也是，我这里标的这个咪是一把位，对吧？这个是一把位，然后这里写了2指，所以是一把位的2指，对对，其他的没有问题，其他都非常好。感觉麦克老师应该是，该说不说是弹的最熟的一个，好。那我们换一个，谁来？好，马瑞尔同学，你来吧。老师，我就弹前4个小节，可以吗？是好，你吧？弹前4个小节。对对对。好，非常好，没有问题。来，于军老师，您来吧。非常好。
好，非常好，非常好，你也都顺下来了，而且基本上没有错误。就是你看哈，你有一个地方是在哪里？就是第二行，我们看第二行的第二小节哈，那个不是咪来咪嗦咪来哆哆来哆，对吧？你看我们在弹哆哆来哆的时候，它其实是来是一弦的来，就不会是二弦的这个来，就是这是一个场，就是默认的，就是我们在弹。在弹音阶的时候，我们是从二弦往一弦走，就是哆来咪发嗦，就它不会是，就不会这样，一般就是 re 就默认是一弦的这个 re，嗯，其他没有问题，其他都非常好，嗯，看来大家自学能力都很强。来，那我们还是，哎，拍子大家应该都知道了，我就不再大家打了吧。华瑞瑶同学后面的拍子你应该都知道吧？就上节课说，啊，好，那我们就接着往下讲吧，就是从那个第五小节开始哈，嗦嗦嗦咪嗦，我一边弹着一边给大家说一下，就是我遇到比如说哪些重点哈，来，从头吧，从头吧。对，要注意这里面都是弹哈，我把这个往下移，可以看到我的手，还得再移。你看哈，看我的右手，对吧？它都是弹，就是一定要按照我谱子上标的弹调的记号去弹。啊，这地方也没有啥，这个地方就是你搔的时候，一个是二弦，然后搔一弦，这个大家都会应该。好，然后接着往下，往下第二行的第一小节是不是换到100位了，对吧？然后我们还是 re 在弦上移动，就是移着过去，然后呢按个咪，快一点就是。对吧？它分解开来就是我们骚滑上去不离开弦，然后滑到 re 的时候按个咪，对吧？我们来连一遍哈。对吧？这个没有什么难的哈。嗯，接着往下。这就是咪来哆咪来咪，来是一拍半，对吧？来咪，你再来一遍，然后往下滑。这往下滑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把咪先松掉，对吧？因为我们是要滑到骚的，所以咪先松掉，来直接往下滑到骚，对吧？对吧？看清楚了吗？就是松掉，然后直接往下滑的骚，又往上滑了，这个一样的骚，这个不离开，然后按个咪，对吧？然后往下，好，我把移到上面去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这个地方就是注意看一下我的保留指哈，对吧？re mi re mi do la，就像走路一样，按 do 的时候，这个 re 其实还在保留着，然后我们把它抬起来，弄到拉的地方。对吧？是不是像走路一样，挨个走，对吧？你要找到这种感觉哈。然后再走一步，然后我们可以回来。就为什么要回来哈？比如说我如果只有拉这一个音的话，我可能平时就按了。就如果是后面的音都在三弦的话，那我二弦可以平止。但是我们后面的是不是在一弦？我们是。嗯，
后面还要回到一弦来，所以我们这地方可以不要保留指，就是，然后按到二弦上，按哆的时候，我们把这个拉松掉，按个衰，对吧？这个逻辑能理解吧？然后，应该就是这样。好，那我再从那个嗦嗦嗦咪嗦再连一遍，慢一点，大家再看一遍我的手哈，尤其是我手指怎么在弦上运动的，这要看清楚来。应该就是这样，那我们应该都了解了吧？就是我刚刚说的有没有什么不懂的地方？没有不懂的地方我们就试一遍。好，马瑞同学，怎么样？你觉得你能弹下来吗？应该可以，我就从搜应搜该可以。搜那个第四，好好，可以第五慢一弦，点，就主要看按的对不对？对。上，好，非常好，非常好，就是最后一小节的时候，我在弹摔，弹到哆的时候，我摔就可以松掉，很快来找这个拉，对吧？你要找到那种，哎，我这个下，这个上，这个下，这个上，就像打地鼠一样，对吧？你看，是这样的，其他的没有问题，我感觉按的都很好，好，那，哎，能我听们到怎了，这么？回能听到。我换个计算器啊。好的好的，太好了，好，那于静老师您先来吧，你再来一遍，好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哎，麦克老师又不见了。李静老师弹的，我感觉没有什么问题，就是有的时候二弦还会稍微有点拉，就是有点拉弦，这个再稍微就直直的往下按。就是我发现于俊老师，就您主要训练一个什么哈，就是比如说我从箫按个拉，我要把手指抬起来，就是他这样，然后按西的时候先抬起来。就是你要训练这个手指的独立性，就它不是用手腕在按弦，是用手指在按弦。比如说我哆的时候，我哆抬起来，对吧？这样就按一个哆，你要尽量的，就尽量的我们用手指这样去按，就不要过多的用手腕，对，其他的都很好，然后我呢？对，要不你弹个这个吧。你我说听什么？说好像感觉就是按弦时候特别吃力，好像是够不着那种感觉，尤其是那个特别小吃，指啊，我就特别够不着的感觉。就是够不着，就是好像手，我不知道手指是不够大还是我这个方法不对，就是老是觉得都够不着那种，所以我就不得就用手玩儿给点儿劲，所以好，就那您是。看你是不是这个问题？然后我先把这个琴调低。
你看，比如说我们的琵琶哈，我现在抱的角度，从这个角度看，你看哈，我这里是45度，对吧？是这样去按的，然后我手腕是这样的。但是呢，如果我们把琵琶像这样去抱，就斜的太大了，以后这个手腕是不是勾了？你想一下，这样的时候我们手腕可以这样，这样的时候我们手腕就要这样，就它一个是这样的，一个是这样的，对吧？所以您可以试一下，就是这个琴哈，这个角度不要就是这样太大，你可以往这边偏一点。对，就你往手按的啊，对，对，你应该能理解。对对对。对对，是的，是的。嗯，因为有的时候，我看不到，就有什么问题一定要说出来，然后我看看到底是啥问题。嗯，好，可以这样试一下。嗯，好好，哦，这个再试试就好了。其实这个问题也很常见。嗯，就从这个角度，比如说再看一下，我现在是平的哈，我这45度，而且大家注意我的脸是半遮面，就你头不能勾。我之前有说过，就我这样的时候我是这样的，我什么也没变，我头一往前，我就自然就勾了，对吧？注意看一下我的手腕，就你这个胳膊是随你的身体在动的，所以首先呢，我们这个脸是要半遮面，就是你是从这往这的这样一个视线。千万不可以把整个头都放到琴的前面，这样对你的手腕会造成阻力啊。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，我们抱琴的时候你不能这样去抱，这样抱我们手指就会勾，你要稍微的就是斜一点儿，就不要斜太多，一般就是这两个问题所导致的。好，好，那应该好。还有什么问题？没有啦，没有了，那就回去再试一下。好，那我们看麦克老师，你要不再来一遍？我听不见。好。好，那我们来，我把角度再调高一点。上节课其实我跟大家说过，就是我们那个 re mi do re do la sol 那个 sol 到底是用一弦的空弦呢，还是用三弦的按音呢？那我今天正好麦克老师在哈，上节课是不是不在？我忘了。那我们来试一下这个音响效果哈，你看，我们从第三行的第二小节，那个 re mi do re do la 开始，你听哈，首先我们按三弦的，然后呢，我们再按弹一下一弦的空弦，你有没有发现这个音哈？其实我们说音是有音阶的，对吧？我们是哆来咪发嗦拉西哆，它要么就是从低到高，要么就是从高到低。那我们来找一下这个的规律，我们是 re mi do re do la sol。你想你在唱的时候，你是往低了唱呢，还是往高了唱呢？你看 re mi do re do la sol， 它不会是 re mi do re do la。So, 就是不会是往尖了去唱，肯定是往沉了去唱，对吧？所以我们的音响效果呢其实是不一样的。你看这个呢就比较顺一点，是不是？然后如果你它这个音呢，你想一个是沉的，一个是轻的，对吧？它其实还是有差别的，就不知道大家能不能体会到。所以我还是建议，就这个音我们用三弦的这个骚来按，就是比如说像我标的这样，这个骚哈，这个是三弦的意思，对吧？然后我们用三弦的这个骚，
啊，这样顺过去。其他的没有什么问题，我感觉麦克老师其实是弹的最熟的，然后自学能力也很强。好，那要不这样吧，就是我从头哈，连着反复，我再大家顺一遍，好吧？嗯，我你弹弹慢录一一下，点。等一下我录一下。啊，好的。你说开始我就开始。好。好，那我开始了哈，来，一二三四，预备起。四。大家应该都跟上了吧？这个应该还好。就是我上节课也说过，就是，我们第一遍的时候弹到这里了，对吧？然后我们从头反复到这里的时候，把第一格跳过去，直接从第二格进，对吧？这个我感觉大家应该都了解。就还有不懂的吗？就是关于这个顺序的问题。有不清楚的地方，就是随时问，因为不说的话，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清楚了。老师，我有个问题，你就说。是关于右手。右手我看那个指法，就有时候弹弹跳，有时候弹跳弹跳。但是我感觉这个指法跟我自己的那个习惯还有连贯性不是很一样。那我那个弹的时候是以我自己的连贯性为主，还是以这个谱子的指法为主呢？因为我有时候就想弹跳，就是习惯弹弹跳，就右不手。习惯弹弹跳，就对，习惯弹。嗯，好，没问题。我把这个调到右手的角度，你看哈。其实我在写这个曲子的时候呢，我是考虑到了它的音色。比如说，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二三四五第五小节，就是那个嗦嗦嗦咪嗦啦啦啦嗦，这里是不是有很多弹？对吧？那这个地方你是不是感觉不习惯？你想，全是弹跳的话，其实是这样的。但是我们用这样是很别扭的。就比如说，骚骚骚哈。如果你前面都弹弹跳的话，那咪骚呢？你不会是挑弹，因为我们一般咪骚弹咪骚是不是连在一起的？就是开始骚骚骚。米骚，米骚一个音是半拍，对吧？它不是一拍，所以一般这种连在一起的，就是这种快的，我们都会用弹跳，这个不可以自己改，因为这个就是习惯的问题。比如说我们，还记得我们之前弹的那个练习曲吧？也是 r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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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快的，所以 re re 用弹跳，所以我们是弹弹跳。
到这里其实也是一样的，我们就是嗦嗦嗦咪嗦，那等于你只看后两拍的话，它是不是就是嗦咪嗦，对吧？那它就是，所以这个咪嗦用弹调我们是可以确定的，对吧？然后那个嗦的前面是用弹，如果我们用挑咪嗦，我觉得这样也很别扭。然后为什么我们要用三个弹，就是嗦嗦嗦呢？它其实是音色的问题。你注意听一下，就是我用弹弹弹和弹挑弹的区别，你可以听一下，有时候吗？你再听一下，就是它其实是不一样的。我们用弹弹弹的时候，一个呢，你都是弹，你是不是可以保证每个音都是同样的指法弹出去的？它的声音就是尽可能的统一，对吧？尽可能的统一。对吧？就是感我觉得这样很顺手。你是习我惯觉这得样吗？这块我还好，就是那个，比如说第二行那个咪软咪嗦，就是那个咪软咪，我就习惯那个弹挑弹，但是它是弹弹挑，就是有点不习惯。习惯这样对吧？这个呢？也是一样的，就我刚刚说那个骚咪骚的时候，它是不是一个慢两个快，对吧？我们在弹一个慢两个快这个节奏的时候，就是大大大大大大，在弹这个节奏的时候呢，我们有一个默认的，就是弹弹挑弹弹挑，它其实是我们一个很重要的这个节奏型，就是我之前说的那个。对吧？就是这个节奏型，这个是不是也是那个节奏型？它是咪软咪骚咪软，其实它是弹弹挑的标准的节奏型。它其实是一个组合，就不是说就是我就说这一块哈，这一块是不可以随便改的，因为它是一个默认的，它就是一个非常经典的弹挑组合。啊，就是一慢，一慢两快。好，好，谢还谢有老其他师。地方觉得指法别扭吗？谢谢就老其他地师。方。懂了，好，其实我都是根据就是这个指法哈，我都是根据一个是根据音色的稳定性，比如说，因为我在弹的时候，我可能就不是单纯的，我像这样弹，我可以做柔和它的音色，你看，跟。它其实不一样的，就是我跟大家说过的，我之前说过的，一个是振幅，一个是偏分的问题。如果我用振分弹，它是很硬的；如果我用偏分弹，如果我再拐个弯呢，是不是更柔和了？对吧？所以它其实就是我考虑到就是这种连贯性，就是如果你到一定的程度的话，都是这样弹的。对，就尽量是。编的我觉得还是挺通顺的。好，那还有什么其他的问题吗？老师，我跟你说去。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就回去自己练这个曲子。刚刚马克老师录也录了，对，回去可以跟着练了。其实还是不完善的，因为我们现在没有学轮指。轮指的话，我们肯定是。也没有学揉弦，揉弦。我之前跟大家说过，其实揉弦有两种，你们可以现在回去练习的时候，也可以稍微加上。我来说一说这个吧，大家听一下哈。你看，我们的揉弦有两种，左右揉呢叫揉弦，就大家一开始练的呢是左右揉。我们要注意什么呢？就是我的弦是不是在这个地方，然后我往外拉，往里拉。它呢要保持一致，我往外拉多少，就要往里推多少，一拉一推，一拉一推，一定要保证平均。对吧？然后比如说我们拉，要保证平均，然后呢，这个时候我们的支点一定要是在这个弦上的，如果你按的不稳，你肯定推拉不了。对吧？大家可以仔细
看一下，我切一个角度哈，它其实是纯手指的力量，我没有用手腕，我没有用手腕这样，我就纯手指，就是一二三四五六，小指明显一点，我给大家看一下小指，就是小指拉推拉推。拉推，就是为什么之前没有跟大家说？因为其实大家24指序还没有很固定的学好，就是现在指力还达不到。指力达到的话，其实是很简单的，但大家可以先了解一下，回去慢慢练一下。怎么练这个揉弦呢？我们这个叫揉哈，这个叫揉，这个叫吟，上下的，斜上斜下的叫吟，左右的叫揉，这是两种。我们学呢，就先学揉。揉弦你回去怎么练哈？你比如说一个这个，我这个手是应该搭在这儿的，但我为了让它方便看到我这个指头，我就把它蜷进去。正常不应该蜷，不要蜷，就是这样的哈。好，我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回家以后就这样练，一二三四，二二三四，就这样练。然后这个也是一样。七也是，都也是。为什么要这样练哈？你看我现在是这么慢的，那等我练熟练以后呢，我就可以，然后再加快一点，再加快一点，对吧？这是不是就是我们的揉了，对吧？这慢慢练出来的。比如说，我再用摔试一下。我再快一倍，我再快一点，再快，对吧？其实就是这样的，它就是考验的是你的指力。大家现在哈是左右揉，千万不能上下。我们先把左右的练好，一定是直着的左，就是我们的频率要一样，就是你要先像这样慢练，慢完了才能快。我们弹跳也是先慢弹，弹完以后才能快起来。就一开始就不要急于求成哈，加上揉弦以后，这个曲子就会好听很多。对吧？加上揉弦以后，整个味道就出来了。这个大家可以回去慢慢练。好，那这首曲子还有什么其他的问题吗？我刚想说什么的，我都忘了，为什么会讲到揉弦？其实茉莉花学完以后哈，我们大概我想着，要么就这节课结束，要么就下节课结束。那我想着我还没有听大家就是完整的弹一遍，那下节课就是我们最后一节课吧哈，下节课再给大家上一节。然后呢，我希望下节课的时候大家可以把这个就熟练的弹给我听，好不好？然后到时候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我再给大家纠正，然后包括其他的一些问题。好，那这首曲子就是现在还有什么不懂的，就是觉得练的时候会遇到问题的。是不是？没有了，要不，这个琵琶是很难的。不容易很难的，因为这个你就是一把位，就是要一熟了，还是很不容易的，一把是位。的，是的，其实原理很简单，它其实就是快速的移上一下。我像这样的话，手都能移，对吧？上，但如果这样的话就很难了，所以它是需要练的，就是你的大指啊，包括你食指啊，它其实练的是你手的配合性。就你的目的其实就是为了在弦上把它表达清楚，你所有的这个手指都是为了它服务。如果说你的力度在哪里卡断了，那它肯定就是不对的，是吧？就是一上一下很轻松，很放松。我们弹所有就是乐器，我觉得都应该是放松为主。如果你一僵了，那你肯定不行，因为我们是自然的去发力，不会说是我刻意的，我重重的去按它，不会，都是自然的啊。好，其实还好了，我感觉大家学的也很快，就是先弹挑，然后按音，
然后现在你看，我们两位老师都不用我教，自己都能把这个曲子顺下来了，对吧？其实这个就是我想要的效果。就大家学完以后呢，就是只要看到一个谱子了，然后你自己编一下这个音应该在哪里，然后你就能把它弹出来。节奏会了，音知道在哪里了，又能弹调了，那什么都能弹了，对吧？嗯，其实不难，就是可能琵琶入门比较难吧，所以大多数人都会觉得它稍微难一点。其实所有乐器学好都不容易的。嗯，谢谢在老师，好，很辛苦，很辛苦，啊，谢谢没有老没有，师，谢谢。没关系。好，就是其实还是你看于军老师今天是第一次把那个视频发群里，其实大家都可以发的，就是因为我平常上课的时候我可能只能看到你的正面，那你发的时候我就可以看到你的上面，对吧？今天我就发现于军老师一些问题，就是你可以自己练习的视频呀发在群里。就如我今天没有在群里说，是因为快上课了。如果大家平时比如说周一发的话，我当时就会给大家说的，就是哪里需要改进，啊，没有关系，就大胆发，不要紧的。好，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。